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五，华翔北淘机我最快。今天我们依旧来到全国最大的二手机批发市场，关注我，所有手机的批发行情都在这里。苹果13发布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那么它所对应的二手机行情又是如何呢？接下来就带你们去二手机市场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今的二手机行情是怎么样的。来到市场，我们优先帮这位上海的粉丝焦先生去市场淘一个苹果 XS Max， 这是一个五锁256G 的九五成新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3400左右的预算。这位粉丝呢也是在看我们直播，关注了我们小半年的时间，所以也是选择果断入手了这个机器。 XS Max 内置 A12 的处理器，游戏性能特别强悍，运行高配置游戏也是不会卡顿，而且它的屏幕的话也是一个 6.5 寸的 OLED 屏，不仅屏幕占比大，而且它的一个屏幕显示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续航方面，电池容量也是有3174毫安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2-3年，性价比也是非常的巴适。现在我们再来帮这位湖北的粉丝张先生去市场拿个苹果 8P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黑解五锁64G 的，目前市场九五成新的是在一个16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比较不错的一个机器。这位粉丝呢也是一位老朋友介绍的，所以也是很放心，让我们去市场帮忙淘这个机器。苹果 8P 又叫性能小钢炮，虽然说它是一个老款机型，但是内置 A11 的处理器，目前运行高配置游戏呢也是完全不会卡顿，屏幕也是一个 5.5 寸的大屏幕，支持指纹识别，后置1200万的像素，并且续航方面电池容量也是有2675毫安，不论是作为主力机还是游戏机，用个2-3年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一个机器，预算在2000左右，游戏性能要好，并且散热要快，可以选择我们手上这台苹果 X2， 它是一个黑解五锁64G 的九五成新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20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非常不错的一个机器。手上这台 X2 呢是帮这位天津的粉丝张先生去市场淘的一个机器，这位老哥呢也是刚好在看我们直播，自己只有2000左右的预算，不知道选什么机型好，所以我们也是给老哥推荐了这款机型苹果 X2， 内置 A12 的处理器，游戏性能特别强悍，单层主板的设计，散热效果呢也是非常良好的。6.1 寸的 LCD 屏，整体的一个握取手感也是非常不错。续航方面，电池容量也是有2942毫安。虽然说它的一个后置是单摄像头，但是1200万的像素拍摄呢也是非常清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来帮这位青岛的粉丝李先生去市场淘一个苹果12 Pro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黑解五锁64G 的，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九九成新，没有磕碰划痕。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3900左右的预算，机器呢也是原装无拆无修，三网通插卡就能用，屏幕的话也是采用一个 6.1 寸的 OLED 刘海屏，内置 A14 的处理器，性能方面也是非常不错的，后置双摄1200万的像素，续航方面呢电池容量的话只有2815毫安，相对来讲续航方面呢也是比较一般，但是呢它支持 5G 网络，如果有双卡需求的话还可以单卡改双卡。然后我们再去安卓市场帮作为广西的粉丝黄先生去市场淘个华为 P40 Polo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8+128G 的 5G 版本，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九九成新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4300左右的预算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整体配置，首先呢屏幕的话它是一个 6.58 寸的一个全面屏，内置麒麟990的处理器，性能方面呢也是非常不错的，作为拍照手机呢它后置是有4个摄像头，5000万的像素，续航方面电池容量也是有4200毫安，整体的一个握取手感呢也是非常不错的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2-3年也是完全没有压力。手上这台三星 Note 10性价比也是非常的高，相比 Note 10加呢这边也是有一个600左右的差价。配置上这两款机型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一个 5G 版本， 12G 的运行， 256G 的内存。可以看到外观成色呢它也是一个九九成新，没有磕碰划痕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2300左右的预算。内置搭载麒麟855的处理器， 6.3 寸的一个双曲面屏，支持指纹面容识别，后置3摄像头，1200万的像素，同时电池容量的话也是有一个3500毫安，同时手机下面呢也是配有一个手写笔。手上这台三星的机器呢性价比也是非常的高，它是三星 S10 5G 版本，8+256G 的一个内存，不仅支持 5G 网络，而且还是一个大内存的机器。价格方面呢相对来讲也是比较亲民的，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成色呢也是跟新机一样，没有磕碰划痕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1800左右的预算。系统也是非常顺畅，屏幕也是采用一个 6.7 寸的三星 2K 柔性屏，不仅拍摄效果呢非常清晰，而且续航方面电池容量也是有4500毫安。现在呢我们再来帮这位山东的粉丝东先生去市场拿一个华为 Mate 20 Polo， 手上这台呢是一个 UD 版本，支持指纹面容解锁的，8+128G， 外观成色呢也是一个九九成新，没有磕碰划痕，目前市场行情的话是在一个2200左右的预算。这位粉丝呢也是一位老朋友介绍的，所以是很放心，让我们去市场帮忙找这个机器。2000左右的预算，华为 Mate 20 Polo 性价比也是非常的高，首先它是一个 6.39 寸的 OLED 双曲面屏，后置莱卡三摄4000万的像素，拍摄呢也是非常清晰，内置搭载麒麟980的处理器，如今运行高配置游戏像吃鸡王者这些也是非常顺畅，不会卡顿。续航方面电池容量
量也是有4200毫安，拿来当主力机用个两三年也是非常的巴适。关于配件这块呢，现在我们一起来介绍一下。手上这款手表呢，就是目前市场非常火的一款手表，华强北版本的 GT2 Polo 保时捷终结款。那这款手表它有什么亮点呢？首先，它是采用一个316不锈钢的材质，屏幕的话，它是采用一个 AMOLED 454x454的高清视网膜，显示呢也是非常清晰，同时也是带一个息屏长显。功能上面呢还是非常实用的，而且它还是有一个那个 MP3 音乐独立播放的。它是有配一个黑色的硅胶表带、黑色的皮带跟一个黑色的钢带，配件也是非常的多。这个的话是在一个400左右的预算。然后这款手表呢是一个华强北版本的 S6， 华强北版本的苹果 S6， 它的功能呢也是非常齐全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：消息、电话、蓝牙、通知、心电图、睡眠监测、运动、心率、血压、血氧、蓝牙音乐。省电模式、QQ 通知、微信通知，功能呢也是非常齐全。然后它也是一个支持磁吸充电的，这个的话是在一个200左右的预算，性价比也是非常不错。下面这两款耳机呢是一个无线蓝牙耳机，这一款的话是目前市场推的最火的一个 1562M 的二代的，然后可以看到跟正品一样的外观设计，然后续航时间也是非常不错的，音质也是非常好。这款的话是在一个100左右的预算，这款呢是一个1562A 的，然后支持降噪改名通透的，基本正品有的功能它都有，然后续航时间也是非常好的，它是带有一个降噪的，打游戏的话用这个是非常适合的。这个的话是在一个200左右的预算。好了，今天的话就差不多分享到这了。如果说喜欢小五的，给小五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